好，弟兄姐妹平安。平安。然后明天是母亲节哈。看过去只看到师母一个妈妈在这里。还有。OK。也祝我们的母亲，还有我们自己的妈妈，弟兄姐妹的妈妈，都母亲节快乐。OK， 刚刚听到传道所提到的，我们为很多事情所做的祷告，特别也希望也站在一个会友的角度，也站在一个是各位长辈的角度，也理解我们自己，你准备好了。我想，当一个教会要向外扩张，要把主的福音传出去，真的，我们大家弟兄姐妹记得一点，主是透过我们来传扬他的福音。所以，如果说主是无所不能的神，他为什么要透过人去完成这件事？这是一个很奇妙的事情。从创造亚当夏娃开始，他可以不要只创造一个人，他可以创造很多，然后这一些人都听他的话，不就好了？那么世间都是听他的福音，都是他的子民，不是很简单吗？可是神的心意不是这样，也是要花我们真的几千年来我们的老祖宗也好，甚至今天到我们自己也好，我们都要去思想说，神为什么要透过我们去传他的福音？所以当教会有这样呼召的时候，每一位在座的，不管你年龄多少、多大，都去想，我预备好了没有？而如果当这样的任务临到你头上的时候，当有天呼召临到你的时候，希望我们准备好，希望我们都有这样的一个福气，都有这样的能力去服侍我们的神。所以如今还是会回到我希望跟各位传讲的题目，也是希望跟各位提醒的事情。要有这样的承担，要能替别人去代祷，为别人祝福，把福音带到任何一个角落去。我想先决条件，我们要自己非常清楚地认识神，我们要很确认我们所传讲的讯息跟别人分享的事情是对的。那我们所做的事，可以说才是神所悦纳的。OK， 所以任何时候，无论你什么年纪，无论你在什么地方、什么场合、什么时候，都恳求主充满你，让圣灵充满你，让你所思想的都是神的话语，而且都是正确的。所以在今天呢，我还是延续上个月所跟各位谈的题目，我还是要谈到律法。各位提醒过各位，我想各位也差不多有这样的思想。当听到律法的先头的感觉是觉得很害怕，哇，觉得好难的，很不好，不容易去搞懂。但是我期望经过这两次分享，当然台北不是讲的完整的东西，不是讲的说啊我听就通通都知道了，没有那么厉害。但期望你知道神对我们的要求是什么。透过律法，你可以很清楚的知道神对我们的要求是什么。所以把这样的观念放在自己心里，你就会觉得律法对我们每个人来讲都非常的重要，都要去了解、去懂。哦，你才知道原来我们的神是这样的一位神。OK， 我们抱持一个这样的角度。跟以律法占的篇幅很大，我们刚刚提过，摩西五经是以色列人最主要的一个圣经的根据，40%是律法。重不重要？非常重要。而律法按照功能上来讲，分为3大部分。第一个大部分是道德律法，包括十诫。也许十诫你背不起来，可能记得分成前4后6。前面4个讲什么？讲跟神的关系，后面的6诫讲到跟人的关系。所以基本上来讲，它是跟你本身的一个道德有关系。甚至我们也分享过说，你即便不认识神，所提的，特别是后面的6诫，你不知道吗？都知道，只是你有没有这个动力，有没有这样的能力去遵守？所以最前面谈的就是十诫。第二个大部分谈的是礼仪的律法。我们上一次的分享谈了很多，特别我们看到神按照他自己的心意启示摩西，
怎么样去建造会幕。而这个会幕事实上延续到我们今天，就是我们的教会。神借的教会与我们同在，他甚至也告诉你，身体就是神的殿，他就住在我们每个人的心。我们的身体不可以毁谤，因为神住在我们。然后今天所期待跟各位分享的第一个部分，在这个里头呢，就谈到所谓以色列人的节期。什么叫节期呢？如果咱们中国人来谈这个问题，好像应该蛮简单的。你看到这个图，你会发现周围这些黑色的写的1、2、3、4、5、6、12个月，就是我们所谓的公元或者西元。我们现在是5月，1到12月。那如果我们以中国人来讲，有所谓的农历，等于这样，我们过春节、过年是农历的1月1号，它可能是我们讲阳历或者公元可能2月份。那以色列人他也有所谓他们的以色列的历，而这个历在当年在即将出埃及的时候，是神所亲自预定的日期。那其中一个非常大的日期呢，我们都有个概念，就当他们出埃及的时候，那一天被称为逾越节，而那一天圣经上明明白白的写，它是1月14号，所以那天是逾越节，是以色列人非常重要的节期。甚至打比方来讲，它相当于我们的新年，好像我们在过年一样。以色列一直到今天还在过这个节气，而大概这个时间，大体来讲你看得出来，大概是3到4月份中间有这个日子，逾越节。那逾越节呢，他们的按照现在的规则，纪念全民的这样一个节日，他们吃羔羊、吃苦菜、吃无酵的，聚在一起是逾越节的晚餐。那第二点有一个概念哈，以色列人算日子，不是像我们一般讲的晚上12点过了，一过就是第二天，不是这样算的。他们的算法是指太阳落日开始，所以大体来讲是下午5点钟，太阳下山的时候开始积累一天开始。所以就是说逾越节晚餐吃的时候什么吃？是逾越节刚开始的时候就吃晚餐。OK， 我们也分享过一回，就是耶稣受难的那个晚上，他们是吃逾越节的晚餐，所以大概5、6点钟吃的晚餐，接着晚上被捕抓一堆，到第二天，在我们来讲，第二天的下午5点的时候，耶稣已经在十字架上已经断血，所以他的时间的计算方式跟我们会有不同。那现在的以色列纪念逾越节，他要读圣经当中的雅歌这一本诗。接着第二个重大的节期是五旬节，那这个节期的历史，看它名字就可以了解。一旬是多久？10天。所以逾越节之后的50天，就是所谓的五旬节。五旬节在我们圣经当中特别纪念的时候，就是圣灵降临，是在五旬节的时候。而那天，彼得那些门徒被圣灵所充满。那么那一天呢，大体的日子是3月6号，按照以色列人的节气，而在那一天呢会读路德记 ，OK。之后这个日子，我用另外一个颜色标示，是后来纪念，叫做赎罪日，全国纪念这个日子。那这个日子在以色列现代的历史有个很特别的意义，蛮有意思的。在我小时候知道，大概师母小时候他们也知道，因为就不知道。以色列在我们很小的，忘了哪一年，我们去查它哈，被阿拉伯人发动一次所谓6日战争，就整个阿拉伯人合在一起去打以色列。那一天发动战争的日子就是赎罪日，因为在这一天的时候，以色列人是全国放假，每一个人都回到自己家里去纪念这样的日子。而阿拉伯人说好，你们放假，我们不放，我们来打你。我那天开始发动战争。可是以色列真的也是谋神保守，被神所激励。以色列人全国皆兵，所以在家里反而更好，那些武器都在自己家里。同样赎罪日守完了，第二天赎罪日一过，马上全国就总动员，6天之内就把阿拉伯人打败了。所以那一天是一个以色列的历史上赎罪日，在现代蛮有名的一个日子。之后所纪念是所谓的祝棚节，7月15号。
看的名字可以想到，纪念以色列人当初在旷野漂流的时候，都住在帐篷里面，住棚子。那这一天呢，会读传道书。其中弟兄姐妹记得一下，3个标是红色的，逾越节、五旬节跟住棚节，是所谓以色列人3大节期。按照以色列人来讲，这3个节期，以色列人不管在哪里，都要回到耶路撒冷，回到圣殿来纪念他们的主。OK， 这是所谓的3大节期。之后，在后期还有一个所谓的普尔节。那这个节期是在圣经当中，以斯帖皇后救了他们整个的以色列的民族，纪念这个而定下的节期。所以大体来说呢，以色列人的5个节期。如果你不太了解、不太懂，你可以这样想：我们的农历当中有几个节，也是我们蛮特别的。我们从过春节开始，对吗？然后过元宵节，元宵节就是春节之后，通常我们讲过年，不过元宵不算过完，过几天，过15天。那以色列人从逾越节开始，连过50天，过到五旬节，算他们整个一个年的假期。当然越现在是越不容易守得住了啊。那在以中国来讲，我们快要到了端午，再过来中秋节，那这些节气呢，跟以色列这样节气非常相近，非常类似，所以可以体会到这个民族它有这样一个纪念性的意义。在礼律法当中呢，除了节气之外，提到另外一个角色。那蔡伟别就一口气的就把很多侍奉者的角色在这里一次分享完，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所谓的祭司。而以色列人的祭司呢，他的角色是担任中保的角色，给以色列人帮助。什么叫中保呢？我们现在买卖房屋，就所谓房屋的中介，咱俩不认识，有一个人介绍我们互相认识，我担保他是好人。这样角色叫一个中保的角色，所以把神介绍给以色列人，以色列人介绍给神，这样中间一个角色，我们可以称他为一个中保，给以色列人很多的所谓的帮助。什么样的帮助呢？我们看到首任的大祭司是谁？是摩西的哥哥亚伦。摩西被神呼召，他说我口才不好，那神就把亚伦也呼召出来做他的帮手。但是我们记得一点，大祭司是一个世袭的制度。也就是爸爸过世以后要传给儿子，所以在早期亚伦过世以后，这个大祭司的职务是给了他的儿子、孙子一路延续下来。那这样一个制度呢，一直到新约时代，到罗马人统治的时候被破坏了，以后咱们再说。所以大祭司的很多圣经当中有关的规定呢，从他的衣服开始讲起。那这个部分我们在谈会幕的时候已经谈过，他的衣服怎么样穿着的方式。所以我提醒弟兄姐妹啊，现在就是说我所提到，开始跟各位提到很多的所谓的一些观念、一些名词，希望你有一些概念。譬如说这边提到一个问题，大祭司的任务是什么？你会说可能是去把牛杀了去献祭等等类似这些事。但这句话所提的，如果你看得懂，你可以了解，就把上一次所提的问题都听进去了。这边提到大祭司的任务是把正跟俗，把洁净跟不洁净的分别出来。所以我期待这样的分享，能够有相当比例的弟兄姐妹能够去听得进去，能够懂。也就是说，这样两个过程，这个桌子本来是俗的，跟一般的桌子没有差别，但今天放在讲台上面，做一个讲台来用，它是一个圣。怎么样从一个普通桌子变成一个讲台上面的桌子？那按我们今天来讲，靠着牧师，靠着神职人员，按手在桌子上，奉主的名，要这个桌子为神所用，分别为圣出来。我们所提的分别为圣，这个动作当初谁做？祭司做。我们上次也提过，怎么样从不洁变到洁，怎么样从俗变到圣，过程靠什么？靠献祭。所以它有5种不同的献祭，各有各不同的功能。所以如果你把这一块东西加在一起，那真的我就觉得，弟兄姐妹把我所希望，就是圣经当中所希望告诉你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就带进去。OK， 然后再看到祭司很大的一个功能，
是把一切的律例交给以色列人。这些律例是摩西五经上所颁布的，神手指头写下来，摩西写下来，等等。神不会每天对以色列人说话，不会随时告诉你一句，告诉你一句，不会这样做。它是一本成文的律法，文字记录下来，那就靠祭司在那个时代去告诉当代的百姓，而把这律法传扬下来。那律师这些祭司总要有饭吃啊，总要在今天来讲，所谓他的薪水，怎么样的一个神，你服侍神，神就给你所当得的。那对当时的祭司是如何呢？神就提到，这些祭司在以色列的产业，以色列的整个境内不可有产业。所以后面你会看见，当以色列人分地的时候，哪一个族什么地的时候，祭司没有产业，利未人没有产业，没有分到地。那这些靠什么过呢？提到我就是你的产业，神就是他的产业。你说这有点太玄了，这个不够他吃饭的。所以后面你会看到比较具体的，提到什么呢？提到以色列头生的归你，这个概念我们要有。为什么？为什么以色列头生的都分别出来？因为当初出埃及的时候，十灾击杀了谁？击杀了所有的长子。而这些以色列的长子，以当时来讲，按照当时的那种情况，是通通该死掉的。结果逾越过去了 ，Passover， 血涂在母光上面，记得吗？所以那些该死的而没有死，那些人让你活着，为什么？为了要荣耀神的名，是为了神而留存下来。所以头生的都归耶和华所有。那这个部分要怎么区隔呢？就区隔到人跟动物两个部分。就提到第一个人头生的，因为好多生了，好多是长子，像我在家就是长子。这个长子，按照我刚刚所讲的关系，他是对人好。那如果按照这样的想法，这个头生的就要去正殿里头去担任神职的工作，分别为圣处。但不是每一家的长子都能这样做，所以每个长子就奉献5舍克勒的银子，把它赎出来，就等于说我请你替我去服侍神，让我出钱。所以每一个以色列家庭每生一个长子，这个祭司就有5舍克勒，我们称为一个建堂奉献，归圣殿所用、圣所所用。然后另外一个概念就要了解说，牛羊头生的是不可以赎的，牛羊头生归谁呢？归耶和华。我们要归耶和华当作火祭，也就是作为燔祭烧掉献给神。那这样献给神的意思都是头生的牛羊，代表把最好的献给神。所以用火烧掉，当然火烧掉的情况好几种不同的祭，但都是头生的牛羊，代表是最好的。那另外，如果在平安祭、献祭当中，我们也记得一点，平安祭什么意思？如果套我们现在话讲，平安祭就是哀乐。你今天得了一个恩典，我觉得我家里非常的蒙福，那我做一个奉献，请全教会吃饭。但今天来讲叫哀乐，在那个时候就叫平安祭。所以当平安祭的时候，献的牛羊就把胸跟腿什么意思？最好的部分。那个牛跟羊，那个最好吃的部分就是那个胸的肉跟那个腿的肉，杀到牛排，把那个最好的部分献给祭司，所以这是祭司所得到的。但单单有祭司够不够的？不够，不能教会只有牧师啊，神职人员需要有很多，所以其他的神职人员就是所谓的利未人。我们也记得利未是雅各的其中一个儿子。那事实上，在当时来讲，他跟西缅同时犯了罪，所以雅各在临终的时候就说：“你不可以有地，你要分散居住在你的其他的哥哥当中，其他的兄弟当中。”所以他后来没有进去。可是后来，当以色列人犯罪的时候，利未人站在摩西的后面，分别为圣出来。所以利未支派是个非常特别的支派，生出来都是神职人员，归耶和华所有。所以这个角度呢，他们有一个年龄上的限制，就像我们现在服兵役一样，它的规定是30到50岁，
担任到会幕担任神职30到50。这个角度很好玩，也稍微提一点，算是笑话也好，算是冷笑话也好啊，那也帮助各位一个印象。以色列数点人数的时候是多少岁以外？20岁以外的去数点，20岁以上的都要干嘛？男丁都要当兵，都要去打仗。你看有没有差别？有啊，利未人为什么30了？而且利未人不必当兵。那20到30岁的人，他们也不当兵，也不必服侍，他们干嘛？后来有牧师分享，他们在做实习生。OK， 他们可以在做装备，他们在准备他们自己，30岁以后，他就变成正式的神职人员。所以前面有10年的时间，他在做预备，跟我们弟兄姐妹很像，对吗？跟我们青少年很像。然后另外一个角度很好玩，摩西活到几岁？120。当时人都很长命，可是为什么利未人到50岁就不必工作了，就退休了？那这个蛮有点奇怪啊。包括有一次跟我们牧师开玩笑，我说为什么这样？他说因为人太辛苦。后面你会看到所有的献祭都是牵牛、牵羊，然后杀牛、杀羊，所以牛羊不好杀。所以利未人都要有很好的体格体力，50岁以上太老，所以可以退休，这是一个部分。那另外我们可以讲，他们人数够多，他们很能服气。如果人只有几个，没几个人可以干活的，那当然就退不了休。所以这也是一个我们可以分享的角度。那摩西怎么做的？用除罪水弹在他们身上，这个动作代表什么？那你们还是记得一点，这个水本身跟洗个澡一样，有什么特别差别吗？就跟你放在水里头受气拉起来一样，这个水有什么特别的意思吗？分别为圣。所以经过这样的动作，利未人分别为圣，摩西为他们献祭赎罪，他们代替头生的，他们可以进到圣所来，这是利未人。那利未人得到什么呢？这么多人总要有薪水，总要过日子，没有土地怎么过生活？所以我们上回提到有一种献祭叫做素祭，记得吗？所有土地所生产出来的粮食，献出1/10，叫做素祭，出熟的果子，献到神的面前。比如说神，你要吃那么多饭，那么多的谷物献出来，给我们一个概念，这个1/10就是献给利未人做他们的薪水。OK， 他们平常所得的6个1/10，也就是一个概念，跟我们现在非常的像。神说，每一个人都要流自己的汗，才能去获取你所糊口的东西，对不对？那为什么利未人不必去耕种？为什么别人耕种分给利未人，然后利未人就吃这些，那他就去敬拜神，分别为圣？所以神把时间上也告诉我们分别为圣，每个礼拜有一天要守主日，把人也分别开来。但这些分别为圣的人，也是我们在后来新约所提到的靠福音养生。而当时的利未人就是别的支派的人奉献去，可以说供养让他们有生活，他们可以安心的侍奉神。然后再看到1/10当中的1/10，就是分别出来归大祭司所有。所以我们看到另外一种人，叫做拿西尔。有点你或许会想，我愿意服侍神，可是我生的家庭不是利未人的家庭，那我就没机会了。可以想到这一点吗？有12个支派，我是愿意服侍神的，可我没有生在利未人的家，那怎么办呢？所以有一种人叫做拿西尔，同样他不属于利未人，他许愿，或许他的妈妈许愿，要明天包牧师要跟各位分享沙漠的妈妈，她许愿，她把儿子分别出来，在某一个时间，甚至终身都可以分别出来，离俗归耶和华。我们刚刚提到俗跟圣，又看到这个词，离俗，它不再是一般人，它分别为圣出来归耶和华。而这个离俗在圣经上讲，
有3个规则是立委要这些所谓马歇尔要遵守的。一个什么呢？远离清酒浓度。当然，你不要把它限那么狭隘。同样，以我们今天的概念，你要服侍神，那些可能跟圣会违背神的很多旨意的事情，不要去接触。所以这指导很简单，不要当时来说不要喝酒。那我们今天可以再加很多其他的，比如说不要抽烟，不要赌博，过了什么生活呢？还有简朴的生活，一个对他要求。第二个来讲，不可以剃头，不可以理发。这有点奇怪，可是后来有一个人可以了解，参孙头发剪了就没有力气了。那为什么会提到不可以去剃头理发这样的概念？同样的比方，各位可能就比较容易懂。你看到和尚或者现在的尼姑，他们的特点在哪里？在剃光头，跟这个不要剃头的，外面看起来是相反，实际上意义是一样的。干嘛？叫你不要重视你的形象。我们很多的男生也差不多，即便我记得我们初高中的时候是3分头，头发几乎没有，就看不见了。所以每天出门前在镜前面搞半天。我妈说你在干嘛？我说在搞头发，那就3分的，你还弄半天。那现在更不要讲。所以你可以去想想看，你自己在你的外表上花多少时间。这边提醒马歇尔人不可以去，他要过一个顺服的生活，从头发上他时刻注意。第3个，他不可以接近死尸，提醒到你分别为圣，你不要把不干净的东西带到会幕或者带到服侍的场所，就代表着简朴、顺服跟圣洁的生活。那圣经当中我们看到非常多的所谓马歇尔人，他不是利未人，可是他分别为圣出来，愿意去服侍神。他变成所谓的神之人。我们看到所参孙，我刚提到看到撒母耳，甚至在新约当中出来的施洗约翰，他的外表所描述的那个样子也非常像马歇尔。好，我把前面所谓的礼仪律法告一个段落。所以第3个部分，也可以说律法当中占的篇幅蛮大的一个部分，可是是让我们读的迷迷糊糊的一个部分。就所谓叫民事律法，这个部分它称为所谓的律例，就跟我们现在法令很像，它是针对于当时社会定下明确的指示。这样讲可能各位不太容易懂，但各位有个概念，把这样的律法分为2个部分来看。一个部分呢，我们称为成文法，也就是说非常清楚的规定，不可以，没有第2句话讲。任何情况都不可以。那这样的一个方式呢，常常看到的经文，它用要当不可做开端。那这样讲还不够具体，我们一起看一段。这段经文当中呢，是在利未记里面所写。你会看到我刚刚讲的几个字，提到什么呢？你们当如何？当孝敬父母，任何一个人都要孝敬父母，当一定，然后也要守我的安息，一定每一个人都要守，要，然后这是正面 ，OK。然后另外看到不可以偏向虚无的神，不可以为自己造偶像。所以这几个字，当你看到你就了解，所谓的成文法非常清楚的规定，一定不可以，一定要，每一个人都要遵守。第一个大的部分，第二部分呢？也所谓不成文法，这个部分就所谓的判例，然后我再举些例子，各位可以了解。发生一些状况要怎么处理？这个部分听起来有点悬，可是我想以我们现在的观念去理解它，都不至于太困难。希望弟兄姐妹在这一方面有所了解。什么叫判例？在圣经当中我们看到有原本摩西带着这60万男兵，200万人出埃及，非常辛苦。经文当中提到，所有的百姓当中犯的大大小小事情，都要来找摩西。你想你是摩西哈，你忙透顶，每天事情不断。后来他的岳父来跟他说：“你不能这样，这样你也辛苦，你的老百姓也辛苦。”所以他设了千夫长、百夫长、
师傅长，好像等于灯光设置管理第一的人。在经文当中有提到一段，这些千夫长、百夫长做什么呢？小事情他们自己去审判，大事情再去找摩西。弟兄姐妹，如果你是百夫长，有个事情来找你，你要怎么办？你不能说我根据我的智慧，我的想想应该怎么做法，很容易就错了。所以他就根据我这边的判例，翻摩西所规定的这些律法当中、这些条例当中有没有这种状况？如果有，就按照这样的规定去做。小事我就可以根据这些条文上的规定来做。那譬如说什么呢？这边提到这些条文，在我们经文上看到，常常非常相对出现。若什么情况，就要怎么处理？因为看到前面那个要守我的安息，有没有前言？有没有用？你如果礼拜天没事的话，你就来守安息，有这样说吗？没有。但这边说若什么情况，就要怎么样。所以举这个例子，你会看到经文当中非常多这样的例子，也希望你将来看了可以把它圈出来。这边提到说，若有人误吃了圣物，什么意思呢？会幕当中摆很多的圣物，或者我们讲今天在主日讲台上有放要领主餐的东西，有饼有杯，可是你不可以，你还没受过洗不能领，或者其他状况，或者当时有所谓那个放的饼啊在桌上有很，或者这个东西该献给祭司去吃的。哇！结果你不想把它吃了，你搞错了，你吃掉了，已经吃了你犯了错了，总不能把我打死了。那因此后面就提了一个条件，要照圣物原数加5分之一交给祭司，要赔。你如果把一条腿给吃掉了，你就多赔一条腿，那另外再多付一些，加了20%赔出来，那这件事情就算过去。OK， 这是一个判例。所以同样的这样的观念去想想看好，是不是碰到很多这样的状况？那这样的方式对我们之间有没有？有啊，非常多。如果你念法律系，或者你当一个法官，你判案的时候，你根据2个标准，一个你会翻民法、刑法、6法全书，去找那些有没有这样的条例。它会规定你，如果你闯红灯你会干嘛？如果你过失杀人会怎样？很多这样的条例，这是一种方法。那另外一个会根据判例去找，比如说今天发生某个状况，以前有一个法官怎么判，那样的一个例子引到今天来，这个案子跟他很像，你照他的判。OK， 所以刚刚所提到的所谓民事的律法，有这样2种不同的结构，所以也希望你将来在看这些律法的时候，能够稍微有点分辨。哇！这些律法，有人去把它数算出来，有600多条，好多。那这些600多条的范围都有什么呢？事实上包罗非常多的东西，就有提到当时的政体，以政治来讲，整个国家制度来讲是怎么回事？他就规定人民就是归我做祭司的国度，做圣洁的国度。所以以色列他都有双重的身份，他也是属天国的国，他是选民，所以当中非常清楚的规定。对军事上来讲，他有非常清楚的规定，跟今天一样，20岁以外的男丁要出去打仗。可他也非常的人性，我们讲神非常有智慧，他也很怜爱他的百姓，所以他有一些除了20岁以外都要去打仗之外，他会说到地位的不利，还说到新娶老婆的不利。刚刚结婚了，还在新婚当中，今天要打仗，你可以不去，类似这样的谈论很多。那另外还有非常多的邻邦，有还有迦南人、亚玛利人、隔壁的哪些邻国，跟他们该怎么去相处，哪些人不可以进耶和华人的会，都有非常清楚的规定。然后再看到是所谓家庭的部分，会讲到每个人家里面婚姻的关系。怎么样去娶太太？怎么样嫁老公？怎么样父母之间有什么关系？当他的财产他过世以后，他会如何？
讲得非常非常的清楚，会谈到当时有所谓的奴隶制度，因为有个概念，当时有奴隶，只要有打仗，有抓过来的俘虏，那些俘虏干嘛？就当奴隶，所以有所谓奴隶的制度，而这些奴隶在怎么办？取得土地的该怎么开采该怎么办？讲得非常的明白，然后看到社会发生了任何的案件该怎么处理，所以你会觉得很有意思。连一条牛丢了，那条牛如果掉在井里面，如果今天是安息日，要不要去救它？都讲得非常的清楚，非常的具体，所以是按照当时社会所发生的状况来写，也甚至有谈到环保问题。谈到这个大鱼或者小鱼抓到该怎么办？那些树木该怎么处理？类似这样的问题都有谈到，包罗万象，可以这样讲。所以有这些我们去体会，神非常体会，非常体贴当时的人，以神超过人的智慧，去对人颁布了很多他们所需要遵行的事。什么情况呢？主前14世纪。以我们现在3000多年以前，而这些条文在我们今天看起来，都充满了智慧。你不得不佩服，怎么写出来？然后呢，以色列要忠于这个约，跟神有约，怎么去守这个约？清楚的写在这里面。那你会发现，我们会发现，这个约遍以色列生活的每一个层面。每一个层面他都知道神的智慧，然后让当事人体会到遵守律法就是表达向神的忠诚。OK， 我们在前面看到他是属神的子民，他是神国的百姓，向他的国家忠诚，向他的神忠诚。怎么样忠诚法？守这些律，守这些律法，就是表示向神忠诚。律法这么多条，600多条，我们记不下来。但是经文当中也告诉我们，律法的总纲，抓住这个所谓提纲挈领，就可以体会神的心意是什么。所以律法总纲前面告诉我们说，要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神，这是对神，对神。也看到10诫当中前4诫对神。后面有一条非常简单写的，要爱人如己。到底怎么跟你的邻舍相处？怎么跟你的同学、跟你旁边人相处？他就告诉你，你怎么样对你自己，就怎么样对别人；怎么样爱你自己，就怎么样爱别人。所以这个角度告诉我们，我们把它整理出来为4个字：爱神、爱人。如果变成1个字，代表我们整个我们信仰的中心，大家都知道。爱，可是或许你觉得这样好像有点太简单了一点，你把它搞得稍微复杂一点。或者在先知书当中有一段，弥迦书所提到，耶和华指示你何为善，律法都能告诉你什么是他所喜爱的，什么是好的，什么是善。那他到底跟你要什么？所以后面提到4点，这4点。不管怎么样，你律法都不记得，但期望你这4点有所体会。这上面所写的这几个红色的字，我们一起来念一下。来，只要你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你的神同行。所以弟兄姐妹难不难？律法难不难？这4个对你的要求，哪一个你不懂？我想我们都懂。而差别就是如何把它做出来。所以切记的，神告诉你这么多，这么厚的律法，告诉你何为善，他向你要什么，你表达出来，行在外在所表达出来，怎么样像一个基督徒，怎么样像一个神的孩子，像神的子民，行公义，做出来的事情是合乎一个道理，有怜悯的心，好怜悯，不是我自己好就好，我也希望大家都好。
靠着言语。然后，不管做了什么，不要骄傲。我们后来也会看到很多骄傲的人时代。不管怎样，从一个谦卑的心，更重要的跟神同行。你是神国的子民，记得，你是神国的子民，跟神同行。能看到到底律法在以色列的这个时代到底有什么样的所谓的作用？这是我们要体会的。我们上次也提过，上帝的拯救，立约在先，而律法颁布在后。那这个角度蛮复杂一个逻辑啊，不打占太多的时间。反正你是属神的子民啊，神先爱你，颁布律法，守律法，表示你对神的忠诚。然后他特别在那个时代告诉当时的百姓，他们之前的身份是什么？是为奴的，他们刚刚出来一起。而且记得这些律法多半都是在西乃山下就颁布，离开埃及刚刚才1年，才3个月，然后在那边待了1年的时间，他们在做装备，要使他们的心里头不再是一个为奴的心理，而是告诉你说你是神君尊的祭司，你是圣洁的国度，你是属神的子民，怎么样过这样的生活？那另外要我们特别了解，律法告诉我们怎么样跟神建立关系，怎么样敬拜神。所以你会看到整个我们所分享当中，你会看到会幕，按我们今天讲的教会，你会看到有祭司，有所谓的神职人员，有看到去敬拜神的方式，有看到怎么样献祭。它有一个规则，我们要去敬拜神。后头这个概念我们一定要有。将来走到新约，进到耶稣基督才带得进来赎罪的观念。我们过去提到，怎么样从犯了罪怎么办？献祭。要问你一个概念：当献过祭以后，那些罪还在不在？那这样告诉你，献完祭，那些罪就跟着你献祭的畜生一起离开你，活开。赎罪，它是一个赎罪的途径。而神清楚告诉你，你这样做就赎罪。所以而后耶稣基督来，他是一次的献祭，永远的赎罪。那他也告诉以色列人，怎么样跟周边的群体分开来，过一个跟周边不一样的生活，就是我们所谓分别为圣的生活。在那个时候来讲，是以色列人跟外邦人如何的不一样。今天以这样的观念靠我们来讲，一个基督徒的团体，一个基督徒的家庭，怎么样跟周边人不一样？大家看你，哎呦，你怎么跟我不一样？为什么？我会告诉你，要说我是基督徒。所以这里面呢，后面我们很快带过去，律法对以色列人带来祝福。这个地方也是提醒我们，你是说好多规定，做基督徒好可怜的。甚至我当初在读这段经，我会说，干嘛以色列要去愿意跟神立约？不立约不没事儿。因为当你看到这里时候，你会体会到，一个告诉你说哪一个国有这样的神跟他这样的接近。世界上拜的偶像非常的多，在哪一个神像我们的神，你可以亲自跟他祷告，你会感觉到他跟你同在。他也告诉你说，他愿意跟你同在。而有哪一个神会像我们的神一样，亲自颁布这么多的律法，而告诉你说怎么样过的生活是他所喜爱的生活？这是我们神所最特别的地方。而告诉我们说，如果你守这样的约，你会得到非常非常多的祝福。这是神的应许。而几千年下来，历史也告诉我们，确实是这样。守神的约果然是蒙他的祝福。这相对跟我们另外一个举照，当你违背神的约，你背约会受到咒诅，会看到一大堆的所有人间不好的事都临到你身上。那这边呢，我用这个图，我们稍微调整一下我们的概念。你看到一个小 baby， 一个小孩，你要嘛，刚刚有一个小 baby， 就像那么小，抱着他爸爸的手。
弟兄姐妹去体会，我们就是那个小 baby， 而神就像那个手抱着我。那这边问各位一个问题：所有这边所提到这些危难，从死亡到羞辱，他在不在 ？Anytime， 任何时候他都在，都在我们所处这个环境，在我们这个空气里面，随时都在。但是因为有这个手的保护，有这个父亲去保护他这个婴孩，这婴孩不至于受害。可是如果哪一天，你说我爸爸，我不要你保护，你手拿开，你违背跟神的约，就像那个父亲的手拿开，你看那个小孩子，那父亲手拿开，他有任何的能力吗？他能够去抵挡他周围那些伤害吗？没有。所以往往我想真的建议我们调整的概念，并不是说你今天违背神的约了，神就要把这些灾害加在你身上，好像说加害你，要害你。不既然用这样的观念去想，反而我们调整过来，当你远离神的时候，当你这个保护记得那个图，当这个保护不在的时候，你就要孤军去面对你周围一切的事情，你没有依靠，而那个时候那些咒诅都要离到。同一个概念，当我们如果悖逆的时候，会碰到按照律法我们有罪，而在这个情况下，神要对我们施行审判，有罪地方人的公义。可是审判之后，不是罚过就没有，因为神除了守约之外，他还施慈爱，不是把你杀就算了，不是给你断绝关系就算了，不是这样。当这些处罚过了，当你有罪已经被罚过了，这些罪已经离开你，所以接着来呢，就是一个所谓的慈爱。他也提到，如果你的子孙若尽心尽性归向我，遵守这些律法，神一定会连续的百姓。特别提到一句话，不管你到哪里去，被赶战的，就算在天涯海角，也会把你保住。哇，这是多美的一个应许！你的祖先犯了再大的错，只要你的子孙愿意归向我，我还是认你，还是会把你抓住。为什么神会是这样？因为他守约，所以他施行审判；因为他施慈爱，所以他会有救赎。所以整个这样的概念会了解。摩西后来对他的子民说一个概念，我们要去清楚的认识。所有所告诉的诫命，对当时人来讲，不是难行的，不是做不到的，而在乎什么？也不是离你很远。我所讲的都在你们的口中，都在你们心里，你可以去遵行，可以去做。所以整体来说，今天告诉你，摩西告诉当时的百姓，而也借着这样圣经摊在我面前，摊在我们所有弟兄姐妹面前，告诉你什么？生跟福，好的事，或者是死跟祸，全部都摊平在我们每个人面前，看你怎么选，看我们怎么选，人的选。OK， 所以有关这个所谓新约的部分，我想我们今天就先跳过去，让各位有机会的时候，我们再去思考这个问题。后面要提到，今天我们的基督徒，我们读这个律法，对我们的意义是什么？我们看到新约的时候提到另外一个词，叫做律法主义。如果我们这么样强调律法，是不是并不是神对我们的要求？至少我们在新约看到不是，所谓法律在。那到底这个律法对我们的意义？首先我们要了解这句话，我们看了也许弟兄姐妹就会比较安心，会听到说旧约不是跟今天人所定，不是跟现代人所定的。那怎么说呢？是跟当时的以色列百姓所定，因为他们有当时他们的环境，所以才定的那么样的刻板，那么样的紧。我上次举过一个例子，我还是再说一次。以色列人在很多的牲畜当中，他特别不可以吃一个什么东西，跟我们还不一样，不可以吃猪，对吧？到现在以色列还是不吃猪肉，当然有他们的一个历史传统的这样一个情况。可是按照现代人的眼光去看，为什么当时出埃及的时候，埃及人吃猪啊？以色列人不是没有看过猪啊？
他也不见得没有养猪啊。那为什么规定他不可以吃猪肉？甚至可以说你不可以养猪？为什么？以当时的环境来说，他们在旷野里面，我也问过各位，牛羊是什么？是草，比较白一点，拉出来的很干净，对不对？那个牛粪、那个羊大便还可以拿来当燃料来烧。那猪吃什么？猪吃杂食，那拉出来跟人拉出来一样，臭得要命。所以非常多的台湾的养猪场都是环境污染的一个危害来源。那你可以想，200万人天天住在旷野里面，搭着帐篷，隔壁就是养猪场，那些人活得下去吗？这个环境可以允许生存。OK， 所以可以体会到当时有它一个非常清楚的一个含义在我们这边看出来。但是我说一点东西，透过这样的律法，让我们去了解我们的上帝是一个什么样的上帝，什么样的神。我们分享过，你可以看出来，我们用一段经文，你出你入，耶和华都看顾。生活的每一点每一滴，神都会为当时的人想到，他是怎样一个神？他真是一个守约施慈爱的神。所以提醒我们，当我们读旧约律法的时候，不要一个帽子啪就戴在每个头上。哦，你没有守，你违背了哪一条？600多条你违背哪一条？那就变成一个所谓的律法主义。所以我们记得律法当中对我们的要求就是爱人、爱神、爱人。然后再看到这个约是一个启示，让我们认识我们的神。最后提醒各位，今天有新约，我们刚把这段跳过去。虽然有新约，我们说有人说今天有新约，我们不读旧约，但这样的话是错的。弟兄姐妹，这样的话是不对的，不需要去遵守这些律法。但是请你记得后面前面提到，以色列守律法代表向神的忠诚，除我以外没有别的神。怎么表达？遵守他所定的律法。同样的，今天我们在教会里，我们一样守这样第一条诫命，神是圣洁的，是忌邪的。我们怎么样表达出来我们对神的忠诚？我们有律法的精神，我们所了解神所要我们的公义，要我们有怜悯的心，要我们谦卑，要我们与神同行。所以利用这样2次的时间，把律法也替各位做一个整理，希望你多少对律法能够有些了解。详情谈到这里。